我们下面来关注马斯克收购 Twitter 的消息。马斯克表示，他将撤销 Twitter 对特朗普的禁令。马斯克在英国《金融时报》的一个汽车会议上说，他确实认为禁止特朗普发帖是不对的，他认为这是一个错误，因为这么做疏远了美国很大一部分人，并且并没有最终导致特朗普无法发声。马斯克称，该禁令是道德上的错误决定，称永久性禁止会削弱人们对 Twitter 的信任。马斯克说，如果有错误和糟糕的推文，就应该删除或隐形。暂时禁止发帖是合适的，但不是永久禁止。他说，禁止特朗普发帖最终会扩大这位前总统在右派中的声音。特朗普曾表示，他不打算重返 Twitter， 而是专注于自己的社交媒体 Truth Social。另外，一家知名做空机构表示，马斯克以440亿美元收购 Twitter 的提议价格过高，而且该交易面临重新压低出价的重大风险。马斯克提议以每股54.20美元的价格收购 Twitter， 将这家社交媒体公司私有化，并打算几年后将其重新上市。他最近获得了70亿美元的融资承诺，以帮助他完成这笔交易。而激进的做空机构 Hindenburg Research 则称，马斯克收购 Twitter 的提议人为地抬高了该公司的股价。最近几周发生的多种情况使该做空机构认为，马斯克提议的收购价可能比他最初的报价有所下降。该做空机构表示，这包括 Twitter 的股票表现优于大盘，该公司最近披露的财报业绩以及马斯克退出交易的风险。他们在报告中说，该机构正在做空 Twitter， 但未披露其头寸规模。做空者介入股票并卖出，计划在更低价格买回股票，赚取差价。该机构在周一发布的研究报告中表示，由于这些事态发展，我们认为如果马斯克对 Twitter 的收购明天取消， Twitter 的股价将比目前的水平下降 50%。因此，我们认为交易的价格被重新压低的风险很大。同时，马斯克表示，他对 Twitter 的规划与欧盟旨在强制社交媒体加强非法内容审查的新规是一致的。此前，他对这个社交媒体平台的初步设想引发了欧洲监管部门的关切。欧洲内部市场委员波瑞东在访问特斯拉总部时会见了马斯克，两人讨论了欧盟新的数字服务法案。欧洲议会上月通过了这项法案。在这段视频中，马斯克与波瑞东站在一起，他说，我想我们的想法非常一致。他还表示，凡是我的公司能做的事情，只要对欧洲有利，我们都希望去做。数字服务法案尚未生效，该法案将要求主要社交媒体平台迅速处理非法内容，并定期进行风险评估，以及采取其他措施，否则将面临巨额罚款。